大家好，我是学长。大家好，我是彤彤。好，今天又来到我们冲一杯咖啡闲聊的时间，今天一样请到学长的学妹，也是大家的学妹，没有真的学妹，彤彤来跟大家聊一下天。那我们今天要挑战的是两个人一起冲，因为我们上次做那个接力冲咖啡，然后觉得蛮好玩的，但是 不是很够喝，所以我们今天一人冲一杯。OK， 好，那今天同时呢，彤彤会，因为上周是我在问彤彤，所以这次彤彤会来问一些他想知道的事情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边冲边聊吧。OK， 好，那我先装水。好，装水，我来衬豆，你来装水。好， okay， 好。然后彤彤呢是瑜伽高手。OK， 好，所以不能说身材火辣，就是身材不错。OK， 好， OK， 好，可以啊。你要开始问问题了吗？好啊，好啊，我其实一直有一个问题。我要把你三围都泄露出来了，没有啦。OK， 请说。对，我其实一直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在我心中疑问很久。嗯。就是你为什么会突然跑去卖咖啡啊？因为我以前都以为你会去卖酒。因为彤彤认识很多年了，她是我高中学妹，就真的认识很多年了，可能是我高中的时候不学无术都在喝酒。她高中的时候我大学啦，所以。可能那个时候我正值爱喝的年纪，所以他可能会有这样的错觉。其实我以前不卖咖啡也不卖酒，我以前是做广告的啊。哦，对，你以前是做广告的。对，你以前做广告的啊。对，那我为什么会突然转行做咖啡？是因为，我有一天就做企划，我以前做广告企划的，然后做广告企划做一做以后呢，然后有一天觉得说。做广告计划的人真的是蛮可怜的，就是薪水蛮低的。就我们做气管的，然后做广告计划，薪水真的蛮低的。然后我就决定说，我要找个产业来好好的自己做生意。然后呢，就不小心其实因为刚好学咖啡学了年，学蛮多年，但是以前从来没有想要做咖啡这一行所以我算是中年转行。那个时候还蛮年轻的啦但是就是也算是突然工作到一半转行，就决定说，那我来做咖啡好了。所以其实我刚开始学咖啡，我刚开始出道的时候，我是超菜的，几乎没有太多的实战经验，也没有什么吧台经验，不多啦，就是兴趣爱好者而已。你只有广告的经验？我的广告经验倒是蛮丰富的，因为我做广告前前后后做了大概有。七年嘛，所以等于说我的青春都可以献给广告了。那咖啡是说实在，玩咖啡的日子比学广告的时间长，但是毕竟不是工作嘛，那时候毕竟是一种休闲娱乐啦。但是我一直没有放弃这个好玩的东西。对，我记得你大学的时候就在玩咖啡了吗？对，大学的时候就咖啡色嘛。对，咖啡色。OK， 好，我们开始冲吧。你这水够吗？你看一下。够，没关系。OK， 来啊，一起冲吧！你要冲什么冲法？我跟你冲。我冲，我就冲就一样吧，简单的中心注水加挖沙。好，上次没有挖到 ，OK， 要挖一下。好，我们先认真。OK， 好。一二，可以看到我们两个习惯有点不同了他是给完水才。按 timer， 我是先按 timer 再给水啊，怎么没关系，反正就是没30秒。OK 好，那你从什么时候开始算30秒？我从给完水开始算30秒。OK 好。对啊，你也是吧？我也是啊，所以我才给完水之后才按。对啊，所以你显示30啊，我显示45啊。哦。就是没有错啊，哈。对，那这样我们时间会时间是一样的，听起来不一样，时间是一样的。OK 啊，他问我什么问题？这个问题，所以酒我其实就是兴趣班而已啊。对啊，说不定我可能过了五年，我现在兴趣班就跟当初学咖啡一样，就是因为会再转行，莫名其妙转行开始卖酒，也是不会不可能啊。对啊，因为我这两天还在看那个琴酒的百科全书，现在不是百科全书，而是在比较很多在讲琴酒的一些方方面面的事情，我看了也就是很有感，你知道吗？很想玩它，就像玩咖啡一样。我当初就是因为觉得咖啡很好玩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毅然决然的进入这一行。对，你看我们两个冲出来真的是，对啊，水我给水大很多。对，我刚才看你已经停了，我好紧张哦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哦。其实流速也差不多啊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挖两次吗？对，挖两次。好，
我的水一般的水柱都蛮大的。你看我多你少 ，OK， 你多你少五 CC， 我多两 CC， 嗯，但是流速差不多 ，OK。所以说不定我其实我的生活就是这样，我以前就是兴趣班，然后莫名其妙就做这一行了，然后反正要做这一行就认真做嘛。其实也挺好的，就是因为每个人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把自己的兴趣当做工作。其实照当工作以后，当然有时候也有很快乐的地方啊，比如冲咖啡啊，然后跟个妹一起冲咖啡多开心，对不对？或是上课的时候跟大家聊咖啡相关的事情，我们两个时间真的差不多，差不多哦，蛮准的，真棒。对，好。强迫症要停哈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当然有很开心的地方了、啊。但是你知道，把工作当把兴趣当工作，也是有时候也是挺烦的、欸。就毕竟呢、啊，你还是有人事要管啊，对不对？还是有一些，譬如有些网友就是很无聊啊，就喜欢来挑战啊。就我明明就是抱持了一种抱持了一种跟大家分享的心情，很多网友就是喜欢，就真的很多人这种酸民吼，就很谩骂、啊。就你不要太玻璃心，但我没办法，从小的道德观念比较重，就很容易玻璃心，对不对？我就很想说，哎、欸、不，那个如果你不喜欢看我频道，或者不喜欢看我 FB， 你就自己跳掉嘛。你就每一次录影的时候，就等着再讲这句话，一直说就是、对，你不喜欢看我，赶快不喜欢，请右上角叉，对，点叉就退出，对不对？但我又也没有那么激那么夸张，因为说真的，我觉得。我的粉丝绝大部分跟99%都很理性。你的粉丝人都很好，好不好？就看每一个人都在，就是都有感动，至少不会随意的谩骂。对啊，我觉得网友已经算是品质非常非常好了，所以我这种话我也舍不得说的，因为我觉得说有些人他也不是说可能恶意，他可能只是不懂。所以我们还是不要把这个话说死吼，对，但是你知道，就有时候还是自己玻璃心，很没用，对不对？明明就都冲了，为什么都影片都录了，还要那么那个不敢面对？但是好，大家好，还是那个哈，那个语气放温柔一点，对不对？我一定会很感谢你的哈，你温柔的问，我一定温柔的答哈，要不然有时候我真的是看着。很愤怒，我回话也不就很客气，那我管你了，你没礼貌，我为什么要礼貌？没有很愤怒，心里很愤怒，然后回话还是很俗辣这样回的。我觉得有时候会啦，但是有时候真的碰到有些人真的很卑吧的东西，真的是回就是要不要对他太友善，因为这卑吧，你跟他友善他也是。就有一些人你一看就知道他是就是来引战的。对啊，就是我有时候觉得有些网友真的很可爱哦。就可能他说不定他真的资历是老前辈、嗯、我真的觉得很棒，就是你老前辈来看我什么我都觉得很开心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他就直接落下一句狠话说，嗯，你可能要回去练个几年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那我要练几年才行啊。我当然没有觉得我多厉害，只是说就是太无根无据的就直接讲着就讲那么一句话的时候，我就想说那听得很伤心好不好。我就觉得说，所以我到底哪里做错了，对，你好歹也告诉我说我哪里做错了，对对，那我也认了嘛，对不对？你跟我说，哎、欸、我哪里觉得我不好，那我会解释嘛、嗯、或者说我跟你讲说我哪里我是什么想法，或者说哦我承认我做得不好，那直接绕一句话说哦你回去再多练两年的时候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该笑还是觉得难过，真的是非常好玩。是是是，对啊，嗯，哎、欸，你冲的比我好喝哎、欸！真的吗？我觉得你今天冲的比我好喝、欸。我觉得我今天流速好像太快了一点，有点比较空，对不对？比较酸，比较酸了一点。你看，莫名其妙就输了。对，我觉得你的那个给水的大小比较适中，我的稍微水大了一点哦。我再喝一下，刚刚顾着聊天都没有认真喝。嗯、你整体圆润度，我觉得还是蛮高的，嗯，蛮好喝的，柠檬味蛮足的。我的稍微。头清淡了一点，但你的香气比较明显，我觉得，因为我的水比较快啊，所以香气会比较，但是你的整体感我觉得不错。那其实我们两个刚才大家有看到吗？我们两个的结束时间是差不多的，对。但只是说你第一段的水比较小，我第二段的水的、嗯，你第二段的水可能比较流速就差不多了，嗯，所以就差那一点点就整体风味上面还是有差别哦，这就是好玩的地方。对，我很喜欢这种差异，就是如果
网友问我这些，哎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子？会不会怎么样？我就觉得非常的开心，就是碰到那个知交好友的感觉，就觉得他们有认真在学习的感觉，对，就很有互动，对不对？这种哦，拜托你哦，那个有100个问题都拿上来，我一定跟你好好讨论。对，就是拜托没有问题也问一下学长说，为什么流出要这样子？增加一下讨论，对对对，没有啦没有啦，大家如果愿意的话，有好友一起在线上聊天多爽。对，我觉得两个人这样一起冲，其实还蛮有趣的，就是很明显的可以比较出啊手法跟那个味道的差异嘛，对不 对？那我们中间其实变数都一样啊，水位一样，柠檬度也一样，那我们目标的那个每一次的给水也一样，对，只是说水有大小嘛，对，然后技巧有点差别，但是其实哎这样比较还蛮有意思的，对，以后我们可以多多这样冲，可以，所以莫名其妙就彼此进步，对 ，OK， 互相。互相学习，好，我准备要打断他的话了。OK， 好，那今天我们的闲聊就到这边为止了哈。那再次感谢统统来参加来上我们的节目喽。那如果各位有什么想问的问题，问学长也可以，要问统统也可以哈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喽。那我们就下次节目见，拜拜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